要找到最高，最高大概是这个位置啊。你看我的习惯都是这样做哈，你看从内侧这样找，而且我们的手会知道先往外一点，再抠回来一点。是不是在骨头的底下？不是，就是要找骨头缘，就是你这个最高的这个，你自己看看，你自己从侧边看是不是最高点在这里？蛮高的哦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最高点嘛。旁边这个骨头是太骨啊。好，最高点以后，我们要找的时候一定要养成自式动作。有些人喜欢这样找，这样找的病人会痒，哦，有时候会很痒哦。我们是这样，我们是这样。谁你有？不是啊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感受不是在这里有，我们感受在这个位置有碰到骨头。啊，像这个的话是这边碰到骨头，所以我们会高一点抠下来，对不对？高一点抠下来。好，你看，差不多在这里了。连线要是摸到突出的话，一般来讲都有一点点距离，大概就会摸到4。好，像它这摸到4，非常明显。那这个是3，好，这边有一个2，这边有一个1在这里，所以它的是很明显的，很好摸的。好，它的4非常好摸，大家把3找出来。好，那上面的话是这样，连线摸到突出的最好了。好，突出的上缘找一个缝，下缘找一个缝就是7了，对不对？最好找。好，那这边这比较大，这是6。你看这个也很大，对不对？这是5，所以它的这个特别好找。然后到这边来，它的4也不小，可是4有点鼓鼓的。一般我们的4摸起来都会感觉会鼓鼓的。那这个是5，这是6，这是7，对不对？这是8，这是9。要出点力，有时候用久了手会酸了。用力压嘛，它才会酸。那有时候脊椎不好找，就要怎么找？比如说我们一般都是这样来取代它，这个从这边撸过去找，对不对？有时候这样不好找的情况下，我们要这个指定用拇指的侧边这样去撸，撸去找到一个缝，这样又找到一个缝。这个风会痛是正常的。是，一半一半。有些缝压起来会痛，但是它并没有问题了，侧起来。但是很多痛的特别厉害都有问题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用这样去撸，因为从下往上顶比较好顶，你看，对不对？这样就会痛吗？这样就有些人会痛，没有错，会很有感觉。你看这样都会拖到一个缝。好，那我们这个 case 来先，这样会找了吗？会找以后，我们再同时扛2个，好不好？找到以后就换手。